第十一集。2010年9月底的一天，医生打电话过来。你什么时候回家？怎么，你不是要带翟医生值班的吗？不用了，他本来打算十一订婚，现在直接结婚请婚假。嗯，这样也行。我30号夜班，1号上午交完班放假，3号值班。哦，那我3号回家。1号晚上我是伴郎。啊。于是10月1号中午，在人满为患的商场为医生挑了一条领带之后，他们打包了食物就直奔公寓。吃完饭，医生冲了澡，趴在床上补觉。林之孝把医生换下来的脏衣服扔进洗衣机，洗了盘水果，就抱着医生的笔记本上网，戴着耳机一边听音乐一边做翻译。由于医生一向行动无声，林之孝又比较专注，一直等林之孝被扑倒才意识到自己被偷袭了。说不紧张是假的，毕竟不是真的老夫老妻，虽然之前也亲一下抱一下，但大多数还是很清水的。可是现在整个人埋在他的身子底下，我大脑控制不住的嗅抖，往外直冒感叹号、问号、省略号。哦，原来1米8躺下来这么长，这算不算小别胜新婚呢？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，咱俩肋骨磕上了。医生并没有像小言男主那样深情地望着林之孝，然后一个法式长吻，他只是扑倒调整姿势，脑袋埋在林之孝的颈窝里，然后不动了。林之孝在心跳过速之前用手指戳了戳医生。嗯啊，我戳完的手不知道放哪儿，就那么悬在了半空之中。过了一会儿，医生抬起头，看到我悬着的右胳膊，抿了抿嘴角，捞到身侧一放，继续睡。于是我也就这么跟着睡着了。等林之孝一觉醒来，已经是下午2点半，身上盖着薄毯，医生坐在旁边的地板上，听着林之孝的音乐，翻着林之孝的文献。医生盘着腿，表情安静，敲了大半行，想想删几个字再敲。林之秀心里有种说不出的松软，伸手揉了揉医生的头发。这么好一青年能当到30，实在是个奇迹呀。医生摘了耳机过来咬林之秀，林之秀才发现这厮平日里一副正人君子的模样，其实也是一条狼。我知道医生大学一直练太极，于是心血来潮抓住他的手腕一折，扣到了他的身后，往上一推。1分钟之后，医生借助狭小的空间和身高腿长的优势，把我扣在了身下。哪儿学来的？小时候跟院里的哥哥们学的。哎呀，行了，快3点了，我们要在5点前赶到饭店。速度，你的西装呢？医生平时白大褂里面都是休闲装，所以当林之孝看见他扣上衬衫纽扣，穿上熨好的西装后，心里大为感叹。啊，捡到宝了，真的是捡到宝了。娘亲说过，正装是最能检测一个人身材比例、硬伤以及个人气场的着装。医生没有8块腹肌，但是胜在骨架匀称修长，平时注意锻炼，身上没有赘肉。哎，我就喜欢腿长的。我一边乐滋滋的给他打着领带，一边庆幸医院一般没什么穿正装的机会。傻笑什么呀？哎呀，我挑的领带真是漂亮啊！这宝石蓝不应该是打红色的吗？
大红色，你是打算去抢亲的吧？我拿开他搭在我腰上的手，我要去变身了。说着，林之秀从包里抽出一个纸袋，在医生不解的眼神里闪进了卫生间。这医生穿得这么妖孽，我无论如何也不能牛仔裤加 T 恤啊。我再次感慨娘亲的目光是多么的具有前瞻性。开学的时候我还觉得娘亲往我的行李箱里加了一件小礼服，这实在就是多此一举嘛。素皱缎的无袖连衣裙，白底复古的花纹，哎呀，亲妈就是亲妈呀。化妆是个技术活，林之孝不在行，敷了张面膜了事。正在梳头发的时候，门外传来了医生的声音。哎，你没事吧？我环顾了一下四周，简单的不能再简单的卫生间，除了喝他的虚后水中毒，我实在想不出来还能怎么有事儿。头发躺好之后，我看着手里有点复杂的发梳为难，推开门我就对着阳台上晾衣服的人喊，哎，帮个忙。医生转过身来愣了一下，慢慢走过来。林之孝清清嗓子故作镇定，还不错吧。他晃了晃手里的发梳，我看不见后面，你帮我别一下。说着往医生手里一放，背过了身。医生慢慢的把发梳插进盘好的头发里，理了理周围的头发，然后在林之孝的后脖子上轻轻落下了一个吻。我们到酒店的时候，新郎正陪着新娘在化妆间补妆。新郎翟杰之前聚餐的时候见过，算起来跟我是校友。新娘子在药剂科工作。新郎调侃道，哎呦，找顾卫当伴郎真是砸自己的招牌呀、啊！到时候别人拍张照片传到网上，看到伴郎，这新娘都会后悔了。一旁盘头的新娘抿着嘴笑笑，没有说话，只是上上下下的把我给打量了两遍。顾卫一会儿要同新人一起去门口迎宾，我就出了化妆室，去大厅帮陈聪一起摆喜糖。弟妹啊，什么时候喝你们的喜酒啊？我抬头看了看花团锦簇的大厅，好像从来都没有思考过这个问题。哎呦，可以开始考虑考虑了，这么好的小伙子，抓紧时间，免得夜长梦多。我笑了笑，突然觉得有点怪怪的。林之孝坐的这桌有一半是顾卫他们磕的，免不了被调侃两句。众人正聊得欢，大厅的光线突然暗了下来，司仪上台。林之孝下意识的向门口望了一眼，只看到顾卫匆匆消失的侧影。等到新郎新娘上了台，顾卫才从台侧小门出来，立在暗处。身旁的陈聪突然啧了一声，蹙了下眉。林之孝顺着他的目光看去，一个女士跟在顾卫后面出来，应该是伴娘，与他并肩而立。顾卫的目光远远的向林之孝这边扫来，晃了一圈，又面无表情的转回到了舞台上。林之孝低声问陈聪，怎么了？陈聪和护士长对视了一眼，淡淡的摇摇头，没事。舞台上，新郎新娘正在众人的欢呼声中互表忠心。舞台下的阴影里，顾卫颔着下巴，嘴巴抿着，脸上被灯光打得忽明忽暗，看不清表情。我就没来由的觉得有点不对劲。这种不对劲在新郎新娘敬酒敬到我们这桌的时候尤其的明显。顾卫明显喝了酒，眼睛水汪汪的。陈冲和翟杰两家父母本来就认识，新人一过来就被他给拦住了。
哎，到了这桌，你喝一杯就走，这说得过去吗？翟杰看了我一眼，对陈聪笑道：“你想怎么喝？”哎，我正奇怪，这新郎怎么这么听话的时候，顾卫不动声色地站到了我的旁边。我看着他变红的耳朵，微微地偏过头，在他的耳边小声地问道：“你有没有先吃点东西垫垫胃呀？”顾卫夹起碗里的半块南瓜饼放进嘴里，没有。顾卫趁着陈聪劝酒的时候，把我碗里的东西全部都给吃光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斜对面一个面色很白的人叫道：“嘿嘿，伴郎干嘛呢？”顾卫走回了新郎的身边，而白面君不依不饶：“这擅离岗位的伴郎应该罚酒啊。”然后就没完没了了。哎呀，行了，你们别闹他了，他已经喝得够多的了。哎呦，伴娘心疼了。顾卫的脸就冷了下来。陈聪看了对面一眼说：“擅离岗位轮得到你罚吗？”白面君突然就悄无声息了。我突然间看出了些门道来，偏过头看顾卫他们离开，却正对上了伴娘的目光，最终只是礼貌地笑了笑，回过头来继续吃。陈聪夹了一只螃蟹到我的碗里：“弟妹啊，多吃点啊，晚上你还要照顾顾卫呢。”新人敬完最后一桌，顾卫不见了。我刚摸出手机，他的电话就打了进来：“我在车里歇会儿，有点晕。”我看到翟杰夫妇已经落座主桌，陪着长辈用餐，便出了大厅往停车场走去。顾卫闭着眼睛斜靠在后座上，我从另一边上车，伸手贴贴他的脸：“顾卫。”“嗯。”然后顾卫就环住我的腰，整个人都倚靠在我的身上。哎呦，很重的呀。嗯，顾卫，你醉了吧？嗯。你这个姿势不难受吗？我心口烫。心口烫？心口烫我又不是冰块。休息了估计有20分钟，顾卫的手机响了起来，是新郎打过来的。“伴郎，准备回来送客了。”等送走所有的客人，处理好大厅所有的事情，已经近10点钟了。伴娘走了过来：“这么晚了就别回去了，这边的房间都订好了。”“不了。”顾卫向来是不喜欢住在外头的，他握着我的手腕跟翟杰夫妇打招呼：“我们先回去了。”新娘看向了伴娘：“嗯，高希啊，你怎么说？”“哦，我搭顾卫的车回去。”看着眼前这个混乱的局面，林之孝无奈地插话：“顾卫，我也喝酒了，不能开车。”顾卫蹙了蹙眉：“老翟啊，我们的房间号多少？”接过房卡，就拽着林之孝往电梯里走。电梯里，三个人都不作声，气氛沉默的有些怪异。我的目光在镜子里和高希不可避免地碰上了，他面无表情，只是直直地看着我。一到楼层，出了电梯，顾卫就问：“谁跟你喝的酒？”“哦，白面君，嗯，他说要跟我认识一下，陈聪怎么拦都没拦住。”“下次别理他。”身后有浅微的脚步声。我蓦地回头，意外地看见高希越过我们，刷开了隔壁房间的门。进了房间，顾卫冲了澡，没有干净衣服换，加上晚上又没吃什么东西，躺在床上翻来覆去。林之孝捞过毯子盖在顾卫身上：“我去旁边的便利店里给你买点酸奶啊。”10分钟后回到酒店，却看到高希站在他们房间门口。高希偏过头看着林之孝，表情自然：“我来送一点解酒药。”顾卫没说话，接过林之孝手里的袋子，
表情淡淡的转身进屋。高希呢，递过手里的小盒子。这个药他以前吃过，挺管用的。林之孝接过，微笑的看向高希。啊，谢谢你啊，你早点休息吧，今天大家都累了。关上门，顾卫正坐在床边，已经喝出了一圈奶胡子。林之孝把手里的解酒药放在茶几上，想了想，终究什么也没说，进卫生间洗澡。顾卫现年30岁，三高五好，在林之孝之前感情一片空白，连小说都写不出这么童话的桥段。林之孝没必要为过去的事情矫情。第二天，大家在餐厅一起用早餐，顾卫过去盛新出来的小米粥，高希看了我一眼，起身跟了过去。翟杰的表情有些尴尬，我继续眼观鼻，鼻关心的吃饭，却仍然是在余光扫见高希的手抚上顾卫胳膊的时候，心里一刺。吃完饭，向翟杰夫妇以及双方长辈告辞，我和顾卫离开了酒店，高希随车一同返回。车里的气氛有点闷，我坐在副驾驶上，看窗外的树一颗颗的划过。下立交的时候，后排的高希轻声说：“顾卫，你开慢一点。”“嗯。”过了三个红绿灯，顾卫又开口了：“还在那个丁字路口下吗？”“对。”高希下车后，谁都没有说话，车里安静的只有外面透进来的车流声。车钻进隧道，四周暗了下来。林之孝偏过头看了眼身旁开车的人，心里像被扎了一样，然后闭上了眼睛。装睡林之孝是好手，唯一一项连娘亲都识破不了的生存技能。就这么闭着眼睛，把胸口那些酥胀麻疼的东西平息下去，准时的在公寓小区前一个路口转醒。醒了？嗯。累了？嗯。林之孝推门下车，慢慢往回走。曾经我以为自己是一个没有什么占有欲的人，可是现在发觉未尝不是没有，只是不够喜欢，所以不曾放在心上。现在面对顾卫，我虽不至于奢望他之前一片空白，却也突然之间无比的希望他的前女友在另一个机构、另一个城市、另一片天地。回到公寓，我冲完澡，换了干净衣服，把自己往枕头里一埋，睡觉。可是我睡不着，听着卫生间里的水声，我一阵阵的发呆，直到顾卫从背后拥住了我。笑笑，睡觉吧，困了。下午，两个人坐在沙发上，医生看电视，林之孝上中文核心期刊。在看什么？岩层破裂。这是两个小时内唯一的对话。3点多，三三打来电话约林之孝逛街，他看向顾卫，顾卫正撑着下巴盯着电视上的广告，点了点头。出门前，林之孝想了想，还是走过去亲了下顾卫的脸颊。我走了。医生抬起头，握了握林之孝的手腕，早点回来。所谓逛街，就是两个各怀心事的女人，一人一杯饮料，在麦当劳里对坐着发呆。我发觉这个画面有点诡异，是在隔壁桌一个年轻的妈妈向我们行了 N 次注目礼之后。我点了点三三的手背，哎，思春吗？不然我实在想不到如此正气的人还能为什么发呆。
纷纷突然烦躁地爬了爬自己的头发。一个男人怎样才算对你好的超出了正常的界限呢？拜托了，森森，你活到这个年纪来问这个问题，基本上说明那个人对你已经超出一般界限了。怎么动心了？谁动心了？坚决不能被资本主义的糖衣炮弹所打倒。森森还是个有钱人。三三毒辣的看了我一眼，你出有点气了？你智商恢复了？轮到我烦躁的爬了爬头发。你说一个男人怎样对待前女友才算是不超出正常的界限呢？三三一下子就来精神了，余情未了。我耸了耸肩，高希在我眼前的所作所为无论如何都是有失分寸了。对方我不管也管不了，我现在啊只在乎顾魏的态度。三三一个巴掌拍在了我的手背上，你这是光长脑子不长心眼儿！都什么时候了你还豁达？一个医院里的你看不见的时间多了去了，不把他这心思给彻底的灭干净了，你是准备未来若干年在你们家医生身边埋颗不定时炸弹吗？灭干净了那也该是顾魏把他给灭干净了呀，关键人物又不是我。哎，对了，森森，你那个超出界限的糖衣炮弹又是怎么回事啊？